天我太太有来。家宴。把那边栏杆拆了好不好？我觉得就是这一段时间，其实我也觉得他非常辛苦，然后想跟他说，就是我今天就会回家洗碗。今天我太太有来。家宴。把那边栏杆拆了好不好？就是这几天我也是没有住在家，也不是住在别人家，不是住在别人家，不是住在别人家，公司准备的饭店。对，我是觉得，就是这一段时间，其实我也觉得他非常辛苦，因为除了准备演唱会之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工作，所以常常都是早出晚归的，然后想跟他说，就是我今天就会回家喂猫，就是当铲屎官、请大便、洗碗。哇，你好幸运，你好幸运啊！你好幸运，你好幸运啊！